天空的蓝，看一看花开灿烂，享受着温暖的阳光，开开心心大声的歌唱，听一听孩子的笑声，才发现世界的单纯。心跳换一个节拍一起唱，现在未来人类充满色彩，庆祝生命所有奇迹，快乐是这么自然。喜欢吗？虽然这只是暂时的，但这里将会是属于我们的第一个家。第一个家。你看，可不可爱？还有这些书，我们都是第一次当父母，还有很多事情是要一起学习的。如果你觉得还有缺少什么东西的话，尽量跟我讲，我马上去买。你放心，我又找了好几份家教的工作，钱的事情你完全不用担心。你现在只要好好的把身体照顾好，平安健康的生下孩子就好了。谢谢你，傻瓜。该说谢谢的人是我。谢谢你再给我一次承担你幸福的机会。雅娟，上次我差一点点就要失去你了，这一次说什么我都不会再让你离开我了。我想要做陈君的丈夫，想要当孩子的父亲，我想给你一个家。雅娟，嫁给我好吗？不行，我的任性已经让我妈很失望了，不能在这种情况下答应你的求婚。雅娟，答应他吧。爸，妈，你爸爸说的对，我再坚持下去，可能真的会失去唯一的女儿。雅娟，妈原谅你了。妈。阿姨好，有什么话赶紧说，说完就离开吧。阿姨，我想请您让我担负起雅娟他们母子的未来，请您答应我，因为您的祝福对我和雅娟而言非常重要。你要我怎么相信？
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父亲会真心爱一个没有血缘关系的孩子。现在你爱雅娟，所以你觉得可以，但将来呢？或者有一天你跟雅娟有了自己的孩子，你还会爱这个来历不明的孩子吗？我会。你要怎么证明？我回去吧，我是不会答应的。婉玲啊，要是我发誓我再也不生孩子呢？这个小孩就是我跟雅娟唯一的孩子，我会给他我全部的爱，请您相信我，我是真的很爱很爱雅娟，我一定会努力给她还有孩子幸福的。小娟啊，爸爸只想要跟你说，虽然过去发生的事情没有办法改变，但人的心态可以啊，好坏只在一念之间，幸或不幸，也许换个角度来看就会变得不一样了。记住你今天的决定，以后你的身份就不只是女儿，也是母亲谈妻子。知道了。夏君，嫁给我。好了。